王公子您这是胭脂粉好比那迷人的药，蜜糖嘴好比两把杀人的刀，芙蓉面就是这个狗死的鬼儿啊，小金链好比这个恶毒枭，杨柳腰如同是斑马的锁，风流眼逼我走上独木桥，烟花院好比这个森罗殿，红菱杯就是这个玉肩牢一双，玉腕千人枕板垫朱唇万颗，娇惯他张王和黎赵，鸳鸯枕上缓娇娇，悔不听家宴的苦熏娇，人也胡为我乱独飘，直说你花容月貌人俊俏，却原来貌美心毒虚情假意，怒回藏刀嗷嗷。